起棒棒棒，好听的歌声唱唱唱，喊累的凤凰看看看，好妈妈也乐疯狂。软软的米饭，热热的汤，蔬菜的健康，水果的香，美好的食物是太阳，照耀着成长。快乐的饮食好习惯，一起来培养。是也喜欢，一起来分享。我们哇啦哇啦哇啦，吃吃大餐，最美好的时光。我们嘻哈嘻哈嘻哈，小小的床，开心的方向。我们哇啦哇啦哇啦，猪猪大餐，味道是最棒。我们嘻哈嘻哈嘻哈，最喜欢。天天吃这么多糖，会不会生蛀牙的？肯定会啊！这样的吃法，不到十岁牙就掉光了。今天吃的太饱了，吃饭八成饱就好了，吃的太多的话会伤身体的。快让开，快让开，辣羊羊来了。不是在这边排队吗？懒羊羊哥哥，原来你也一直在等秋千啊！小慧慧，你是弟弟，弟弟要礼让哥哥，对不对？对，懒羊羊哥哥，你先玩吧。大的也要让他，小的也要让他。妈妈侠，你这么宠着懒羊羊，长大万一变成一个横行霸道的家伙，可怎么办呢？村长，你放心，为了懒羊羊的健康成长，以后我一定会严格要求懒羊羊的。懒羊羊起床了。懒羊羊，快点起床跑步了。天还没亮呢，让我再睡一会儿吧，娜娜侠。不行，
求你了，妈妈侠。好困呢，眼睛都睁不开。妈妈侠，你干什么呀？你说困得睁不开眼睛吗？所以我用冷毛巾帮你擦脸呢。怎么样，现在清醒了吧？懒羊羊，我在跑，妈妈侠。你这也叫跑步吗？你这样的速度，万一遇上灰太狼可怎么办呢？来，妈妈侠帮你。懒羊羊，你怎么了？怎么这么没精神呢？我现在很惨啊。你惨什么呀？有妈妈侠无微不至的照顾你，还敢说惨？就是发作业了，发作业了，大家快坐好。因为你跑得最慢呢。救命啊！看你还往哪儿跑。救命啊！哎呀，岂有此理。懒羊羊，你可真厉害呀，跑得比我还快呢。其实全亏了，多亏了最近的跑步训练有效果，不然你能跑得过灰太狼吗？所以每天的跑步训练一定要坚持下去。什么？不怕，懒羊羊哥哥，我请你吃蛋糕。你们也要一起练习跑步。什么？这可是为了你们的安全着想。以后可以跟着妈妈一起跑步了。懒羊羊，快点起床跑步了。冷毛巾我都已经帮你准备好了。懒羊羊，起床了。好困啊，一定要找一个地方好好睡一觉。早啊，懒羊羊哥哥，你这么早就出来跑步啦？妈妈侠呢？谁要跟妈妈侠一起跑步啊？我再也不要回去了。你不想跑步啊？
那我自己去找妈妈侠跑步了。嗯，啊，去吧去吧，爱跑就跑吧，别打搅我睡觉就行了。懒羊羊哥哥再见。再见。啊，这里看起来不错。就在这儿睡吧。懒羊羊。在这里睡会着凉的，不如去我的狼堡睡吧。啊，灰太狼啊！救命啊，妈妈侠！懒羊羊，你在哪儿？快出来吧！妈妈，再也不逼你跑步了。妈妈，刚才我就是在这里遇到懒羊羊哥哥的。一定听你的话，再也不乱跑了。没有机会了，等我太太吃了羊肉，就会恢复狼性。不会的，不会的。妈妈侠这么爱我，她不会吃我的。放心吧，我会逼着她吃的。爸爸，妈妈，妈妈回来了。看呢，我太太已经等不及要吃羊肉了。你胡说，妈妈侠一定是来救我的。妈妈侠来救我了。哎呀，懒羊羊别怕，妈妈来了。妈妈侠，我怕。对不起，以后我再也不乱跑了。不，都是妈妈不好，对你太严厉了，妈妈以后一定改。哎呀，妈妈一定要回来。懒羊羊，吃吧。以后你想吃就吃，想睡就睡。妈妈再也不管你了，好不好？真的吗？也不会让我跑步做好多功课了吗？那当然。妈妈侠，你对我太好了，我爱你。习惯，一起来培养。